自藤怀墙。洛兄，好久不见，真的是你。洛兄，我们洛墨两家素来交好，而今我墨家被贼人所害，落得如此境地，感谢洛兄不嫌弃。说吧，让我来到底所谓何事？想必洛兄上次查案，定是鞠躬尽瘁，秉公执法，不料却被那宁修睿抢了头功。况且这宁修睿现在仗着皇上的倚重，强行参与此案，洛兄心中怕是早有不悦了吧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这次来，就是要助洛兄你夺回大理寺卿的尊严。昔日我与你爹同朝为官，这仕途也是仰仗你爹的提携。今日你有难来求我，我自不会袖手旁观。有洛兄这句话，那我就放心了。听闻近来城中偷心案频发，昨日又有一人丢了心脏。是啊，大理寺已经在彻查，但是毫无进展，反倒是那恶龙越发猖狂起来。恶龙偷心乃是人间惨剧。洛兄，我想请你去请求皇上，增派人手协助城防，做好城郭治安工作，这样也能避免偷心案的再次发生，也好保佑黎民百姓的太平安康。你既然有这份心，心系朝廷，关心百姓，放心，我自会鼎力相助。洛兄，默默还有一事相求，请说。洛兄也看到了，我现在这副不人不鬼的样子，从前的莫成风已经死了，所以我想请洛兄发一份讣告，就说莫成风及2名御司已死于海滩，无人生还，这样也好方便日后我协查此案。好，只要你能将犯人绳之以法，洛某便帮你这一把。有劳洛兄了。宁修睿，你的死期不远了。
罗兄，那默默就先行告辞了。我就送你到这里了。拜托了，罗兄。这边请。哥哥在见谁？那人感觉好熟悉啊！大呆龙，你果然还是跟到了塞外。如果能一直这样下去，该多好啊！站住！你是谁？怎么，连我都不认识？你是新来的吧？是。叫什么名字？哪个队的？我叫冯成，城防的。冯成，脱下这身衣服，你被开除了，滚吧。蠢货，非要回头，糟蹋了这身衣服。冯成，冯成，来了。大人，什么事？干什么去了？赶快归队。是，宁修人这障眼法果真有用。城防队全体人员全部到位。从今天开始，城防队配合宁大人勘察偷心案。宁大人就是你们的顶头上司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跟我走。宁修睿，你这个大色龙，说过了，我们今后再也不见了。我也要遵从皇上的赐婚。说，你是不是来娶逆鳞？我肯定会还给你的。我没有。没有，没有你结拜什么呀？我现在是在塞外，距离盛京千里之外，你都能跟过来，还说你不是为了逆鳞而来。宁修睿，你干什么呢？我不是已经跟你说清楚了吗？我们俩之间再也没有关系了。皇上都告诉我了，千万不要因为他的话而离这就是我们塞外最有名的街道。哎，老板，哎，光秃秃的。
塞外也有塞外的特色嘛。他还跟在后面，一直跟着呢。哎，宁大人是怎么做到这么快来到千里之外的？合适的时候再告诉你吧。装神秘。看，啊什么？哇，这是圣经来的贵胄王族吗？这世间竟然有如此俊朗的男子！对呀对呀，好帅！他怎么能长得这么……琳琳，我有点累了，我们去休息一下吧。今天这街上格外的嘈杂。好，好生俊俏啊！对呀，真是玉树临风啊！给我们上壶热茶。哎，得嘞。坐那儿吧。啊，吃好啊。快点啊！店家，最好的茶点。好嘞。哼，真是冤家路窄。公子，请问这旁边是否有人啊？并无，我习惯一个人坐。公子，我们塞外女子呢，向来直爽。今天我看到公子你的行事谈吐不凡，所以颇得我心意，特地前来认识一下。真是不得体。就是。我才不会像关中女子那么扭捏，我会把心中倾慕之情告诉新月之。公子，我想问问你，你家是何许人也？有没有妻室啊？哎，你看，你看。你这手伸的未免也太长了吧？怎么又是你啊？你没看到我刚刚跟这位公子在谈论我的终身大事吗？哼，终身大事？你跟这位公子很熟吗？你知道他叫什么名字吗？还聊什么终身大事，简直可笑。我可笑？你说的好像你跟这位公子很相熟似的，你才可笑呢。这位公子早就已经心有所属了，你就不要在这里自作多情。我自作多情？你是他的谁啊？凭什么这么说我？我是他的谁？他就是我未来的夫君，这回你知道了吧？那你们刚刚怎么不坐一起啊？让你。公子，你说。看吧，他承认了。哼。唉，你以后不许和任何一个漂亮的女孩子攀谈，听见了吗？唉，茵茵啊，除了我之外，你是我见过最勇敢的女子了。店家，来只烤全羊，我请客。不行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哎，茵茵，琳琳，你自己先吃啊。你现在在我面前，何必这么矜持呢？哎，这位姑娘都说了注意尺度，你怎么还得寸进尺呢？吃草莓。女侠，再次目睹你的风采，我实在是心服口服。今日就以这天地为鉴，我拜你为师。天涯海角，今生今世，我都誓死追随女侠。
你不是说你出门之前会告诉我的吗？对呀，我就是出尔反尔，本性难移。我就是见不得你对别的女子比对我客气。心人跟飞天。这个宁修睿，近几日怎么突然杳无音讯了？他该不会是家里出了什么事儿吧？难道是他哥哥？不对，难道是出了更危险的事？他为了我的安危不来找我？爷爷，琳琳，我听闻盛京发生了匪夷所思的案件，我爹说宁大人是这起案件的主理人。估计这几日正在调查此案件呢。哎呀，我们才刚刚加好天成，他可别被伤到分毫啊！不行，我带回盛京去，跟他一起查此案。你怎么帮他啊？我保护他呀。你保护他？啊！我早就跟你说过，我是天选之女。虽然现在呢，有些事情还没有办法跟你解释，但是我希望你可以和我一起回去。我还是希望我不回去。哎呀，琳琳，姐妹一场，拳脚上的事我真的很需要你的。啊，你回盛京的车马已经给你备好了，你有什么需要打点的吗？我找人帮你收拾。哎呀，不行不行，我必须得今天就回去。可我爹定的是明日走啊。可我真的来不及了，琳琳，10万火急。那你帮我跟姨丈说一声，我现在就先走一步了啊。你再跟他说啊。左爷爷。哎呀，哎，你衣服。又平白无故多添一条人命，天天提心吊胆的。对呀，你说这都多少次了？什么时候摊透这事，我可怎么办？下一个说不定就是咱呢。对，你说这一时三惊受怕，日子没说过，是门都不敢出，你说是不是？是啊。这一天抓不住，咱们的这个心一天就放不下。没错，我就不出去了。我现在是不敢让孩子出来了。这肯定不能让。哪儿都比不上家里安全。谁知道他什么时候又出来？万一再掏一个新的，哎呀，真的惨，想都不敢想。太吓人了。你说说，这年轻小伙子，还有这事儿呢？天灾人祸，我要是也这么死了，多惨！不敢想。
神秘的黑衣人都知道。苏一，你脑子能不能正常点？唐玲玲，你不是不回来吗？我担心你啊，撒手人都跑没了。好，你快去，我不打扰你了，快去吧。哇，不愧是吴江的女儿，真的很厉害。你在这里干什么？说来话长啊。那就长话短说。我在这儿保护你啊。保护我？你？啊？你说说你，查这个案子这么凶险，又没有带随从，还没有逆鳞，你说你万一有个好歹怎么办？而且呀，这个恶龙可是会偷心的，我可不能眼睁睁看着你被恶龙给弄死啊！你也认为这是恶龙所为吗？宁大人，我实在是追不上，只找到这个。原来一直有龙族的人在监视我的行动。我觉得这个案子今天查的差不多了，玲玲，我们回去睡觉吧。啊，宁大人，再见，快走。宁大人，慢着。辛苦你们城防队跟着我没日没夜的探案了。应该的，宁大人。身体没有损伤，与第一位死者的情况一致，伤口非人力可为。难道偷心真的是哥哥做的？偷心案已引起城中慌乱，恶龙偷心的事情也传得沸沸扬扬。如今，只要再多几桩偷心案，积累起巨大的民怨，到时再揭穿宁修睿是龙的身份，便一定能置他于死地。要加紧速度，宁修睿已经有所察觉，事情拖得越久，就越棘手。哥哥，我已将讯息随匕首送入海中。今夜此时，你一定要来赴约。我想知道偷心案到底是否是你所为。如果是的话，只希望哥哥你不要再滥杀无辜。
赶紧回家。宁大人，恶龙偷袭了！你们快出来呀！恶龙偷袭了！你们赶紧来呀！大姐，怎么回事？恶龙偷我的心啊！恶龙偷心？就是他！他刚才掐了我的脖子，想夺取我的心，还好有其他人过来了，我就免此一遭。大恶龙！赶紧躲远点吧！我看你这妇人定是昏了头了，看花眼了吧？宁大人当朝为官，道德品行那是人尽皆知，怎会犯下如此恶行？我看这其中定是有什么误会。婆婆，定是人看花眼了吧？我没有看错，就是他，会呀，是人是龙太分不清。就是他，就是他。好了好了，大家都散了吧。今晚就先让宁大人回府休息，明日我们城防队定会禀明圣上，秉公查明此事。这分明就是袒护官家！就是啊，你们官官相护，草菅人命。别说了，你们也都听见了，这位官人可是会飞的。什么？会飞怎么了？好了好了，就可以。大家相信我们，我说过，我定会查明此事。都散了吧。婆婆，您放心，我一定会给您一个交代的。宁大人，这城中百姓愚昧，您今后可一定要小心行事。严惩凶手！严惩凶手！严惩凶手！不能放过他！抓起来！严惩！严惩凶手！杀人凶手！杀人凶手！不能放过他！不能放过他！你们都在干嘛呀？下去！下去！干嘛呀？下去！严惩凶手！你们这都是在干嘛？现在官府都还没有定论，你们居然乱扔东西，是不是太莽撞了？苏小姐，你一天身居闺门，哪会懂得我们这平常百姓每天提心吊胆的日子？恶龙一天不除，这圣京就不会有一天安宁。严惩恶龙！严惩恶龙！严惩恶龙！你们怎么就知道作案的是条龙呢？就算是龙，怎么能确定就是宁修睿干的呢？苏小姐，这宁修睿出现在案发现场，又可上天入地，这大家都是看见的。是啊，苏小姐如此偏袒，我看你们是官官相护吧。对，我们要讨公道，讨回公道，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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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回公道。他不是，你们血口喷人。人证都在这里，他还想狡辩？官府不替我们做主，我们也要为自己做主。他掐住我的脖子，要吃我的心，就是宁修睿，就是宁修睿。地狱空荡荡，恶龙在人间。恶龙，他不是实心的恶龙，他不是。这圣经谁不知道你苏茵茵想依附宁修睿？你就是包庇他，包庇等于犯罪，你就是帮凶，铲除帮凶，铲除帮凶，铲除帮凶！他不是恶龙。恶龙现身了！恶龙！恶龙出现了！恶龙出现了！这就是恶龙！就是害死的恶
天地不仁啊！这恶龙本领高强，我们也无能为力，只能去大理寺鸣冤叫屈了。对，走，走。吓死我了！还好我刚刚力挽狂澜，平息了这场风波。你在嘀咕什么？啊？没有啊。哎，以后不要再为我强出头了。宁修睿。但是，谢谢你，相信我。哎，对了，他们刚刚说要去大理寺，大理寺亲是洛清心的哥哥，这兄妹俩脑子向来不太灵光，他们不会把你判成冤假错案吧？要是把你像我爹一样关进牢里，可怎么办呀？不行，我们得想好万全的准备。幸好我爹经受过多年的牢狱历练，待我回去好好向他讨教一番。等着我啊！